干锅大虾，不知道。蒜泥白肉，需要5分钟，而且还这么好吃。牛肉酿番茄，我觉得我明年一定可以事事如意。年糕鳕鱼，好吃呀，也是。干锅大虾，我们先来介绍一下这个虾，这个是 Trader Joe 的阿根廷红虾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颜色是红色的，它没有煮熟的状态下就是非常漂亮了。而且它是生活在这个欧洲冷的这个海域里的，所以它的营养价值呢非常的丰富。画面里出现的所有配菜呢，我们都是在Trader Joe一站式解决的。先介绍一下这个日式的辣椒，它一点都不辣，而且它有椒的那种椒香味儿，在我的节目里出现过很多次了。这个食材我非常喜欢。菜花它比较接近于我们的中式菜花，我非常喜欢吃，也推荐给大家。洋葱，这个是 sweet onion 甜洋葱，甜洋葱最大的特点呢，就是它没有那么刺激性的气味，所以不会辣眼睛，切的时候呢也不会流泪，非常推荐。小青葱啊，Trader Joe现在也有卖的了，它是袋儿装的，相对呢保存的时间呢也会比较长。土豆呢就是到处都有了，我就不多介绍了，一站式解决。然后我们找一盆呢，把所有的食材一股脑的倒进去，所以这道菜的实际操作时间只有5分钟，因为它太简单了。蒜泥1到2茶匙，姜泥1到2茶匙。姜泥、蒜泥呢，我是在奥迪买的，当然 Trader Joe 也有卖的。Trader Joe 那种是冷冻的，不太好操作。辣椒油我特别推荐，这个也是 Trader Joe 买的，它其实是香油跟辣椒油结合在一起，所以非常的好吃，又香又辣，又辣又香。接下来呢，就放的是 Trader Joe 的剁椒酱，它其实是意大利的一种辣椒酱，但是它的味道呢，跟川式剁椒酱非常的接近。盐1/4茶匙，油1、2茶匙。然后呢，我们给它搅拌均匀，我们把它倒入空气炸锅里。咱们用空气炸锅来取代用锅煎和炒的过程，用350华氏度烤15分钟。这个虾好好吃啊！脆脆的，它就是有点像小龙虾的那种口感，确实，每一个都好吃，真的还挺融合。土豆大家要如果想吃的面一点，可以切小一点。菜花、日式辣椒，每一样都好吃。好吃嘞，真好吃。这个食谱非常的实用。来一口吧。不知道，我好想让妈妈给我做不辣的。那我一会儿再给你做一份，还有一份呢。行。那看你表现吧。又是看我表现，每次都是看我表现，无语。那这样你表现的不好，我也给你做。好的。第2道菜呢，就是超简单的蒜泥白肉。这个肉呢，就是 Trader Joe 买的，人家已经做好了的 pork belly， 它跟我们传统的那个蒜泥白肉的那个白肉做法其实是很接近的。虽然它是已经做好了的，但是它里边也没有防腐剂，成分表里写的也非常的清楚，只有猪肉、盐、水。尽量的把它切的薄一点。之前呢，我其实用这个白肉给大家做过一个酸菜白肉，也非常的好吃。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去翻看我们之前的视频。我刚才呢把这个肉放在微波炉里煨了30秒，就是为了让它回个温，因为我们是从冰箱里拿出来的。把黄瓜切成片儿，家里有个刮刀呢，就更方便一些。黄瓜本来也应该在Trader Joe买，但是对去晚了没货。对，所以大家如果想去Trader Joe采购的话呢，最好一早去，货比较全。把刚才切好的黄瓜片儿给它叠起来。蒜泥白肉里放黄瓜是什么操作？可能你吃到的蒜泥白肉版本比较少。我吃过放奥利奥的，并没有。行，咱们现在呢再简单的调个酱汁儿，大约2到3茶匙的蒜泥，大约1到2茶匙的花椒油，1到2茶匙的香油，1到2茶匙的酱油，适量的盐，1汤匙的辣椒油。我这个辣椒油呢是在之前的20个好物推荐里推荐过的，在 Amazon 上有卖的。如果家里有小朋友不能吃辣椒，我们可以直接不放这个辣椒油。有的版本里的蒜泥白肉就没有辣椒油，给它放在中间，吃的时候自己去蘸就行了。好了。
完全没有腻的感觉。你看上去是有肥肉，但是完全吃不到肥肉。肉香和黄瓜的那种清香味儿，再加上这种辣，这个搭配特别的好。我先吸一口气，怎么样？香。蘸上点这个酱，我测试一下，这样好不好吃？我的妈呀！我这辈子没有想过做蒜泥白肉需要5分钟，而且还这么好吃，超级无敌推荐这道菜。牛肉酿番茄，这个番茄呢是在吹的肉买的，是有机的，是非转基因的，品质非常好。然后它这个个头呢是不大不小，正合适我们来做牛肉酿番茄。吹的肉的牛肉馅呢就推荐一波，它这一盒是1磅，正好就是适合我们这种小家庭。最重要的是它的品质非常非常的棒，你看那个颜色也能看得出来。然后我选的这个呢是85%瘦，15%肥，比较适合用来做我们这道菜。第一步呢就是我们把西红柿的这个盖儿给它切一个，稍微切的多一点，别不舍得。那上面那部分就扔了？当然不能扔了，宝贝。那我有啥不舍得？也是哈。咱们找一个小勺，把里面的这个瓤给它挖出来，它其实是非常好挖。我感觉拌点白糖什么的，哎，好主意，挺好吃的。你看这里边全是汁儿。对，再冰回去，再搁在冰箱里冻一冻，冻成，红红火火。这个挖出来的芯儿就稍微有点硬，我们给它切碎了。半磅的牛肉馅，刚才我们那个西红柿连汁儿也不要放过，全部倒进去。甜洋葱切成丁儿，大约2汤匙的 pancake mix 粉，这个粉呢也是吹的肉买的，在之前的甜辣虾球那一期给大家介绍过。之所以推荐这个粉呢，是因为这个粉呢它本身有一种蓬松的感觉，而且它这个粉呢是没有任何甜味儿的啊，它是有一点淡淡的盐味儿。1茶匙的姜泥，2茶匙的香油，白胡椒粉适量，盐1/4茶匙，蚝油2茶匙，给它搅拌均匀。为了提鲜呢，我再放1/2茶匙的 chicken base 啊，你要没有的话，放鸡精也是一样的，把它搅和匀了。然后咱们把这个馅儿呢给它填进去。咱这肉馅儿呢是可以做8个，那我就做4个，给大家做个示范就行了。空气炸锅搁进去，事事如意嘛。上面喷点这个鳄梨油，350华氏度烤15分钟。还有4分钟的时候，我们把盖儿给它盖回去，然后再烤一下。我觉得我明年一定可以事事如意。外边是烤焦的那个肉，然后里边又特别有汁水，肉香味儿，还有烤番茄那种香味儿就不断从你鼻腔里边出来，超级好吃，特别鲜美，强烈推荐。成功！年糕鳕鱼，这个鳕鱼呢是阿拉斯加的冷水区域的这个鳕鱼，所以它的肉质非常的好，它也不容易散，一块一块的，吃起来特别的过瘾，营养价值又丰富，超级推荐。这个年糕呢是吹的肉这个月的新品啊，我觉得特别值得推荐一下。我们也就不用再去亚洲超市买这些东西了，我们自己在家做一个中式炒年糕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这个年糕呢它是冷冻的，我已经提前用开水煮了4到5分钟的时间了，然后备用。锅热了之后往里倒油，葱切成段儿，姜泥1茶匙，蒜泥1茶匙，迅速煸香。煸香之后呢，我们放西红柿，这是1个，我已经切成片了。这就是刚才我做酿番茄了，对，剩下的一个西红柿。Tomato paste 1茶匙，这个是纯的番茄泥，这个是在吹的肉买的，然后它像牙膏一样，使用起来特别的方便。因为这个纯的番茄泥它是酸的，所以我们再放1茶匙的开叉去平衡它这个酸。我差不多一开始处理西红柿就是这一套，包括我做番茄炒蛋呀，还有这个什么番茄炖牛肉啊，对，番茄炖牛肉，还有什么番茄鱼啊，全是这一套。这个味道出来以后特别西红柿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鳕鱼放进去。这个鳕鱼买回来它是冷冻的，
我们呢要在低温的状态下给它进行解冻，也就是提前1天把它从冷冻放到冷藏，这样解冻出来的鱼呢跟新鲜的基本上你是吃不出来区别的啊，盲测是测不出来的。1到2茶匙的蚝油，1/4茶匙的盐，再来点鸡汤给它炖一下，然后我们把刚才准备好的这个年糕给它搁进去。年糕鳕鱼是有寓意的，年年有余，步步高升。我们用盖儿给它盖上，焖个4、5分钟，咕嘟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关火了。反正就是用我这个方法做出来的鱼，它不可能不好吃。然后咱们再配合上年糕，你看有主食，又有鱼，又有西红柿、维生素、蛋白质，是吧？全是蛋白质，相当美味。年糕，好吃耶！嘿，开叉不蘸拖鞋你也能吃？小花娃，大过年了，我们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明年见。哎，不是明天见啊！明年见，我说的是。哦，明年见，拜拜。